采取这个方式，是开关把那个父母的细胞提炼出来。那不是你说兄弟，你说兄弟不一定哦，万一是抱来的什么的。不，他不行啊，我不知道。兄弟他没有，他有一个比较不是，万一他的兄弟是抱来的呢？那也对得出来，就不是啊。不是，不是他的 DNA 兄弟的，不是他就要用直系的，你知道吧？一定要用直系的，你不能用旁系。旁系应该对的。旁系没问题，因为你不是问题啦，因为你不确定他这个是不是对的，你知道吗？可能是真的要直系，不然以大陆的进步，他怎么不知道说用？因为他不确定这个旁系是不是真的。用他姐姐的验就可以了，结果开关验书左右邻居村里人都笑他不孝子，怎么又去跟父母开关？结果对出来。对，后来也不是说马上，因为他已经属于一段时间了，要提炼那个 DNA 也有困难了。要时间的，后来最成功了那个场面很多来贵宾那些专家就夸奖你这个是大孝，不是不孝，对不对？如果没有你开关验出，今天爸爸妈妈为了找弟弟，找到最后心内都挡不住，都自杀了。你今天帮弟弟找回来，就对爸爸妈妈是一个大孝。笋之类。这个是什么绿笋哦？叫1、2个，出来看一看，有一些不是我也在感觉。有啊。有的话会对吗？没有了，要吃了。自己吃的。山下卖那个1斤多少？现在可能比较贵。要200哦，要不要200？所以你自己摘自己吃啊？对啊。我们刚才在山下那边有我们等下下去要买。我们已经讲好了，我们下去要早点下去买。去那湾。我1点钟就要走了。我1点钟那部车子要下去。他1点钟就要走了。我1点钟就要出。OK， 好，你早点去那边。好。你们哪里来的？在棒。台北我嘉乐村长。嘉乐村村长，哇！村长好。就是坚持。一人送1根，村长。对，送1根什么？剑水。对。地是在这边，所以我选一下。很好。对，我也住在太阳。你是原住民里面最帅的。没有。村长，这边有见者有恨，一人1根。没有那么多，没有那么多。我下来。开玩笑的，跟你开玩笑的人。好，谢谢村长。你们是这边住？没有，中午在这边吃鱼了，来吃鱼了。好，不错，这边的餐厅都很棒。好。你看这个村长真的好，造福村。我们这边还好啦，我们这边有步道啦，上面都有一些步道。有。还没有完全修，那是林务局的。是很好。谢谢村长。